受到风神台风外围环流还有东北季风的影响我们刚才已经带您看到这个北基桃好多地方，还有宜兰都传出了这个大雨跟灾情，台中也刮起了强阵风，甚至高达7级。今天上午，台中高铁站的这个出口玻璃门，疑似因为风势过大，整片玻璃碎裂一地。好，我们看到现场摆放了好几个三角锥，也拉起封锁线。这是高铁台中站3号出口靠近台铁的通廊，手推玻璃门。初步研判，就是因为瞬间风力太强了，好不敌强风，所以玻璃给碎裂，还好没有人员受伤。好，高铁说这个玻璃是特殊规格，必须定制，所以现场现在暂时封闭，不能通行。也提醒观众朋友这个避免靠近高铁台中站的3号出口，以测安全。